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清风美食。冬天天气干燥，雾霾严重。今天咱们用白萝卜和雪梨做个润肺止咳汤。白萝卜清洗干净，去除头尾，先对半切开，再一分为二。白萝卜可以不用去皮，直接改刀切成薄片。切好的萝卜片先装盘备用。清洗干净的雪梨对半切开，改刀切成小块。切好后先装盘备用。准备9颗红枣，加入适量清水浸泡一下。切好的萝卜片放入锅中，把雪梨也倒进来，放入红枣，加入适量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大火烧开。大火烧开后转中小火煮20分钟，放入1小把冰糖，盖上盖子，再煮10分钟即可出锅。少加些冰糖可以改善汤水的味道，小孩子也能接受。大家平时可以多做一些，预防感冒、润肺止咳。感兴趣您也试试吧。